欢迎来到我们的突发现场节目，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华家强。今天的新闻内容精彩又充满动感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中国外交部强调，赖清德的过境计划不可能得逞，因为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社会的共识，台独挑衅遥遥无法动摇中国的统一大势。中方也呼吁邦交国不要被台独势力操控，保持理智。接着，俄罗斯勘察加半岛发生8.8级大地震，触发高达4米的海啸，波及太平洋多国，夏威夷、岩手等地都发布了海啸警报，情况十分紧张。最后，日本利用缩时短片展示了岩手县九次港的水位变化，海水剧烈波动，让人直呼震撼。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。香港电台报道，俄罗斯勘察加半岛附近海域发生了自1952年以来最强的8.8级地震，震源深度约20公里，造成建筑物损毁和多人受伤。此次强震引发高达4米的海啸，波及千岛群岛的北库里尔斯克市，超过2000居民被紧急疏散。太平洋沿岸国家纷纷发出海啸预警，日本气象厅预计海啸最高可达3米，岩手县已录得 1.3 米海浪，夏威夷也面临 1.7 米的海浪威胁，相关当局迅速采取疏散措施，确保居民安全。美国地质勘探局和太平洋海啸预警中心不断更新预警等级，尽管夏威夷的海啸威胁逐渐减弱，但沿岸地区仍需保持警惕。历史上类似的强震，如1960年智利 9.5 级、2011年日本 9.1 级地震，都曾带来巨大灾难，凸显地震和海啸的潜在威胁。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强调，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关系的基石，坚决反对台湾地区领导人赖清德谋独行径，指出其过境纽约的计划被美国拒绝，彰显国际社会对一个中国原则的普遍共识。郭家坤强调，赖清德当局的独挑衅绝不可能得逞，也无法动摇中国追求统一的历史大势。中国希望所谓邦交国不要被台独势力操纵利用，呼吁他们迷途知返，维护地区和平稳定。国防部发言人张小刚也重申，要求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规定，慎重处理台湾问题，共同推动中美关系的稳定与健康发展，展现中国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定立场。香港电台报道，俄罗斯勘察加半岛发生的强烈地震不仅引发海啸，还带来国际关注。美国、印尼、日本等国家纷纷发出海啸警报，夏威夷也采取了紧急疏散措施。此次8.8级地震是自1952年以来最强的，震源深度约20公里，预计海啸可能持续数小时，沿岸地区需保持高度警惕。日本气象厅已将海啸预警升级为警报，预测海浪最高达3米，部分地区已观测到超过1米的海浪。此次地震再次提醒全球，强震引发的海啸具有巨大破坏力，历史上如1960年智利 9.5 级地震造成的灾难令人警醒，国际社会应加强应急准备，确保人民生命财产安全。明报报道，近日日本岩手县九次港的海水水位发生了剧烈变化，源于俄罗斯勘察加半岛附近发生的8.8级强烈地震，随之引发的海啸波及日本沿海地区。缩时短片生动展现了海水在瞬间的剧烈起伏，海浪高达 1.3 米，令人震撼。这场自然灾害不仅彰显了地震与海啸的威力，也提醒人们海洋的变幻无常和自然的强大力量。明报还报道，天文台发出特别天气提示，珠江口以西的强雷雨区正逐渐向东移动，预计在未来几小时内影响香港。雷雨的逐步逼近，让市民们不得不密切关注天气变化，准备应对可能出现的强降雨和雷电。天气的突变提醒大家，面对大自然的不可预测，我们必须保持警觉，提前做好应对准备，以保障安全。此外，上海受台风竹节草影响，迎来了第2次登陆，造成大规模转移。自29日下午开始，上海已成功转移 28.3 万人，安置工作提前完成，显示出城市应对自然灾害的高效与有序。台风带来的强风和暴雨威胁仍未结束，预计竹节草将在今晚再次登陆浦东南部至奉贤一带，随后逐步向江苏推进。这场台风不仅考验着上海的防灾能力，也让人们深刻体会到台风带来的巨大破坏力与应对的重要性。东方日报报道，南韩前总统尹锡悦连续2天拒绝接受传唤调查，因涉嫌涉及其夫人金建熙的弊案。独立检察组本周二曾通知他于上午10点到案，但他未出席，也未提交律师委托书。尹锡悦此前曾以身体不适为由拒绝调查，
并向媒体解释身体状况不佳是他未能到案的原因。这一系列的拒绝行动引发外界关注，显示他对调查的抵抗态度持续升温。东方日报也报道，南韩防长安圭博将于周四启程前往波兰，进行为期4天的访问，并出席 K2 坦克出口合约的签字仪式。此次合约价值约65亿美元，是南韩史上最大规模的军火出口，也是李在明总统任内首次大规模的武器出口行动。波兰将购买117辆由现代勒铁公司制造的 K2 坦克，并在本土进行部分生产。合约还包括63辆定制化的 K2PL 坦克，彰显南韩在国际军事出口市场的雄心与实力。香港电台报道则聚焦于太平洋地区的军事动态。中国国防部发言人张小刚批评美国在西太平洋地区的军事演习，称太平洋本是和平之地，不应被人为兴风作浪。他指责美方固守冷战思维，通过军演施压破坏地区稳定，并强调中国有能力应对各种挑战，坚决捍卫国家主权。同时，他也对日本在太空防卫方面的扩张表示担忧，认为日本与美国在太空军事合作日益密切，这可能引发周边国家的担忧与不安，显示区域内军事竞争的升温。明报报道指出，台湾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张小刚大校在30日明确表示，台湾的汉光演习不过是演戏作秀，批评赖清德当局在面对灾害时置民生苦难于不顾，却忙于虚张声势的军事表演，认为这种行为必将遭到民意的唾弃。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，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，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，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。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谢谢。Waking up to wonders, second nature blunders. Got our rockets flying while the oceans are sighing. Lasers in the sky now.